不要为明日自夸，因为一日要生何事，你尚且不能知道。要别人夸奖你，不可用口自夸，等外人称赞你，不可用嘴自称。石头重，沙土沉，愚妄人的恼怒比这两样更重。愤怒为残忍，怒气为狂澜，唯有嫉妒，谁能敌得住呢？当面的责备强如背地的爱情，朋友家的伤痕出于忠诚，仇敌连连亲嘴却是多余。人吃饱了厌恶蜂房的蜜，人饥饿了一切苦物都觉甘甜。人离本处漂流，好像雀鸟离窝游飞，高油与香料使人心喜悦，朋友诚实的劝教也是如此甘美。你的朋友和父亲的朋友你都不可离弃，你遭难的日子不要上弟兄的家去，相近的邻舍强如远方的弟兄。我儿啊，你要做智慧人，好叫我的心欢喜，使我可以回答那讥诮我的人。通达人见或藏躲，愚蒙人前往受害。谁为生人作保，就拿谁的衣服；谁为外女作保，谁就承担。清晨起来大声给朋友祝福的，就算是咒诅他。大雨之日连连滴漏，和争吵的妇人一样，想拦阻他的便是拦阻风，也是右手抓油。铁磨铁磨出刃来，朋友相感也是如此。看守无花果树的必吃树上的果子，敬奉主人的必得尊荣。水中照脸，彼此相扶，人与人心也相对。阴间和灭亡永不满足，人的眼目也是如此。鼎未炼银，炉未炼金，人的称赞也是炼人。你虽用杵将愚妄人与打碎的麦子一同倒在臼中，他的愚妄还是离不了他。你要详细知道你羊群的景况，留心料理你的牛群，因为资财不能拥有，冠冕岂能存到万代。干草割去，嫩草发现，山上的菜蔬也被收敛。羊羔之毛是为你做衣服，山羊是为做田地的价值，并有母山羊奶够你吃，也够你的家眷吃，且够养你的婢女。